拜观音山，种树护大地，环保爱地球，平安更长久。大小朋友登上观音山，一一种下树苗，都是亚热带蜜源植物，期盼能在北台湾的重要蝶道吸引蝴蝶群舞觅食。植树、种树、爱护树木，要从这个我们最基层的小学开始做起，从教育着手哈。当这个孩子长大以后，他才会去实际去推荐这样的一个东西。守护地球银发族也参与，慈济志工指导阿公阿嬷在回收的马克杯或是宝特瓶里放入培养土，种下种子，期待发芽。真快乐啊！那无如意的代志吼，都会想较开，啊，搁真好啦。只学物件转去，搁复习，啊，对身体嘛，有较好安尼。新店静思堂社区照护关怀据点，聚合长辈，快乐的老在一起。1、2、3、4。台新闻真善美志工台北综合报道。